大家晚安，赶快来关心梅花台风的最新动态。目前的梅花台风的位置就在台湾东方的海面上面，今天呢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都是它距离台湾东北角陆地最接近的时间点，所以目前呢气象局也持续针对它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么明天呢在中部以北地区白天还是有一些间歇性降雨的机会，要等到明天下半天它逐渐北上远离之后，会带来偏西风哦，比较干的偏西风，干空气一入之后呢，天气就渴望转成稳定的好天气了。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卫星云图哦，目前的梅花台风的位置就在台湾东方的海面上面哦，结果其实还是相当不错的，维持中度台风的等级。那么呢今天一整天呢移动的速度相当的慢哦，时速只有8公里，所以啊预计呢它会持续影响台湾至少到明天中午左右，要等到明天下午呢它逐渐才会北上了这个远离台湾，对台湾的影响才渴望逐渐的减少。所以提醒大家哦，现在一直到明天上半天，中部以北跟东北部地区还是有比较强的间歇性降雨的机会，提醒大家要留意了。那么另外呢，现在在太平洋上面呢也是相当的热闹的，除了梅花台风之外呢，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在今天生成了。那么呢接下来会持续朝北哦，再转往西北，往这个日本九州南方的海面前进。目前呢依照这样子的路径来看啊，其实对台湾来说直接的影响不大的。另外呢还有一个新生成的台风，就叫做莫泊台风了，也是今天新生成的台风哦。不过呢它距离台湾就更远了，而且呢是持续朝北前进，对台湾来说也是没有任何的影响的，大家可以稍微的放点心。接下来最需要关心的还是梅花台风的动态了，预计呢它的外围环流就会持续影响台湾到明天上半天，明天下半天呢就渴望加速北上远离台湾了。那么另外刚刚也讲到了，明天下半天呢就会有大陆这边的这个干空气哦，逐渐的移进台湾来，天气渴望明显的回温哦，甚至呢明天下半天有很多地方都可以见到阳光了。进一步来看一下哦，可以看到今天呢一直到明天外围环流持续带来一些水汽，中部以北跟东北部地区其实在今天就已经降下好大雨等级的雨势了，明天上半天还是有比较大一点的雨势哦，要等到明天下半天天气才会逐渐的回温。不过我们可以看到从礼拜三开始一直到礼拜四礼拜五呢，台湾各地天气都相当的稳定，降雨的讯号呢都是不明显的。所以从降雨的分布图也可以看到，明天呢主要就是在台中以北跟宜兰地区还是有一些间歇性的短暂阵雨，其中呢又以雪山山脉这边的迎风面降雨会是最明显的，平地也有一些短暂阵雨哦，不过雨势就不像山区这么的大了，所以还是提醒大家哦，要避免前往山区，天气还是相当的不稳定。礼拜三过后呢就会恢复多云到晴朗的稳定好天气了。那么在温度的变化呢其实跟天气也息息相关哦，这两天呢是吹着偏北风，所以北部地区感觉非常的凉爽，高温只有27度，低温也只有23度左右，算是相当凉爽舒适的气温。不过从礼拜三开始哦，风场转成偏西风，到礼拜四呢甚至转成偏西南风，而且阳光也露脸了，所以这个时候呢高温啊就会回升到32度左右了。注意中部南部地区未来这一周呢还是比较闷热的天气，高温31度到33度左右，南部地区高温32度，东半部地区呢也是比较闷热一点的，高温也是来到32度左右，不过呢在东半部地区早晚呢会比较凉一点，低温24度到25度左右。好，所以来看一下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以及明天的白天，特别是明天上半天这段时间还是持续受到梅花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在台南以北、新北、基隆、宜兰还有北花莲哦，甚至呢在一些离岛地区还是有机会出现一些短暂阵雨，天气还是相当不稳定，大家出门就要记得携带雨具。那么另外沿海的风浪也还是相当的大哦，一定要避免从事海上活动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见。